上转，在清风里转，在飘着香的鞋花上转，在沉默里转，在孤独里转，在结着冰的湖面上转，在欢笑里转，在泪水里转，在燃烧着的生命里转，在洁白里转，在血红里转，在你已衰老的容颜里转。如果我可以停下来，我想把眼睛撑开，看着你曾离开。可是我不能停下来，也无法为你喝彩，请你把双手松开。因无所住而生其心，人不应该在某一个地方执迷而停留，这样你的心才可以去到远方。我每年都会去普陀山，我有一半的时间其实是坐在那个旁边看着来来往往的信徒。有时候我是在想一个什么问题，很多东西都是形式的东西，有很多人把形式当做了最主要的东西，而他们忘记了本质的东西。我觉得我的信仰可能形式感没有那么强吧，我觉得很多的宗教它的本真都是向善，这个是统一的。在酒杯里转，在噩梦里转，在深不见底的黑暗里转，不当演员，我不可能什么都做。在阳光灿烂的一天，你用手捂着你的脸，对我说你很疲倦。你扔下手中的道具，开始咒骂这场游戏。说你一直想放弃，但不能停止转，转转转转，好好的举起你的臂，转转转转转。转转转，轻轻地闭上我的眼。No!
真正难受的时候，其实能够解决问题的只有你自己。在我的心里面，它是有一个依托，或者说有一片净土，这个是我的信仰。当我有困惑的时候，我躲到这个地方去滚一圈，我就觉得把身上的东西洗干净了，我就自在。其实我是每天都会做梦，而且我每天都会记得自己的梦。以前就感觉上了一艘船，也不用自己划，顺水顺流而下。现在我感觉有了桨，有了舵了。不是人生的巅峰啊，我是感受到了高峰，然后呢，还有继续想往上走的欲望的冲动和动力。可能这十年对我来说最大的收获就是我越来越清楚内心的想法了，也越来越明确自己的目标了，也越来越知道自己究竟要想什么。我粮食储备好了，我就去可以做我喜欢做的事儿。一朝入梦，永远都不想醒来。